那边还有几个人在钓，一个手杆，2个人抛杆。这边是硬河。中。这黄骨鱼，这黄骨鱼好黄啊！中。小的黄骨鱼。很黄啊！上货。中。中。水流变大了，漂站不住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大头，走水比较快，漂站不住了，准备收东西回去了。